大家好，我是小戴。我们这里扔垃圾啊，我们都是把垃圾存起来，存到很多了，然后在一起拿到那边大马路那边扔在垃圾桶里面。那边有专门的垃圾车，就是一两天就会来收回收。带大家过去瞧一下哈。在我们这个杂物间。这么大一堆，我哪个笔都不用。哎，对头。没办法，太多了。两袋都给你装满了。要开两车跑，提两袋放在那前面嘛。你那个要到头落出来哦。头不落。看看你的钱是不是？哎，把门看到哦。开摩托车我才钱不开，开摩托车我都不开。开摩托车也做不到。走在乡间的小路上。耶，小花花不来哈，他找不到我们啷个办呢？蓝天配朵夕阳在胸膛，缤纷。是晚霞的伤，和发出头在肩上。现在我去骑摩托车上来，上来拉过去。这里是上坡，他等一下，搞掉了。现在我们到这边了，这边是一条大马路，去街上赶场的。你要跟他把那可装满的给你装满了。要回去了，拿个垃圾走哈，放北斗头哈，把他们，来，小白，小白，
装不住哦。只装到盖儿呗，小花花。快坐个进去给他坐吧。小花花过来。